福生无量天尊，道有慈悲，贫道贤真。这一章我们继续一起解读《道德经》的第56章，一念随喜，功德无量。在我们所处的时代，信息如潮水涌动，表达变成了日常的本能，但越是喧哗，越难听见内心真正的声音。《道德经》第56章所展现的是一种在动荡中守静，在纷繁中内敛的智慧。老子一开篇便提出了令人深思的一句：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。这并非反智，也不是反语言，而是对语言边界的深刻揭示。真正理解到的人不轻易表述，因为他知道语言无法承载全部的真实，而那些频繁发表、急于传达自己认知的人，往往还未触及事物的本质。在现代社会中，工作场合充满了表达的禁忌，家庭关系中也常常陷于沟通不畅。我们似乎都相信，只要说清楚了就能解决问题，但老子却提醒我们，那些最深刻的理解不一定要被表达，那些最值得追寻的真相也许更适合在沉默中领会。当老子继续提出塞其兑，闭其门，挫其锐，解其分，和其光，同其尘这些看似消极的行动指南时，他并不是在劝人自我压抑，而是在提供一种与世界相处的方式。兑是人的口，门是人的感官与欲望的门户，塞住表达的出口，关闭欲求的通道，削弱自身的锋芒，化解心中的纷乱，是为了让我们回归一种深度内省的状态。这在今天尤为重要。在快节奏、高曝光的职场文化中，我们太习惯于展示，太依赖于表达，太执着于锋芒。人们热衷于包装自己，把光芒挂在外壳上，内在却一片空洞。而老子则反其道而行之，教我们去除表象的华丽，保持低调的温润。这不是懦弱，而是一种更深层次的自我稳定。他进而说：和其光，同其尘。这是一种真正的自我修养境界。在家庭关系中，我们常常强调要发光，要被看见，要被重视；而在社会制度中，更是强调等级、效率与声望。但老子却提醒我们，一个真正与道合一的人，应该让自己的光不外露，与世俗之尘融合。这种态度不仅不会使人被吞没，反而会使人更深地扎根于现实，拥有难以撼动的内在稳定。这也是为何接下来他说这是玄同之境。所谓玄，不是神秘莫测，而是一种超越言语与常识理解的状态。所谓同，不是盲目的融合，而是在根本层面上与道相合，与自然的法则一致。这样的状态带来的是一种从根本上不受外界扰动的存在方式。因此老子才说：不可得而亲，不可得而疏，不可得而泰，不可得而贵，不可得而贵，不可得而贱。这6个对偶是对人的社会位置与心理反应最典型的描述。我们总想寻求亲近，逃避疏远，追逐利益，躲避伤害，渴望尊贵，排斥卑贱。但一个处于玄同状态的人，对这些都不执着。他既不会因被亲近而喜悦，也不会因被冷落而愤怒，既不会因获利而沾沾自喜，也不会因受损而怨天尤人，既不会因被尊崇而自大，也不会因地位低下而羞愧。这个境界并非让人不辨是非，也不是否定社会制度的现实存在，而是将个人的心理依附解除，将自己的情绪从社会框架中抽离，从而获得一种超然的自由。这种自由并不是逃避，而是更清晰的参与，
当我们不再为亲疏、得失、贵贱所左右，我们才能在社会中以最稳固的方式存在。这对于制度建设亦有重要启示。在一个以激励与惩罚为主要杠杆的体制中，人们的行为总是被外在所驱动。而若能培养出更多具有玄同气质的人，他们的判断与行为将不会轻易被奖惩左右，而是基于内在的稳定与价值。这样的个体反而更可靠，更难腐化，更具公共责任感。一个健康的制度不能只靠规则与惩戒，更要依赖于这种内在不动的修养能力。在家庭中也是如此。很多父母对子女的教育充满了控制与期待，希望亲密关系能作为价值导向，仿佛亲就是好，疏就是失败，利就是进步，害就是退步。但一个真正懂得玄同之道的人，会明白亲与疏、利与害不过是阶段性的波动，不应作为情感评价的唯一依据。当我们对孩子的态度不再基于他们是否让我们有面子，是否顺从我们的意愿，我们才能真正的接纳孩子原本的样子。老子最后总结说，故为天下贵，也就是说，这样的人才是真正值得天下所珍视的。不是因为他地位显赫、财富丰厚，而是因为他在变化中稳定，在喧哗中沉静，在竞争中守道。正是因为他不争，所以没有人能与之争；因为他不依赖外物，所以没有东西能左右他。它是一种秩序的中枢，是社会系统中最稳定的节点。这种稳定并不是因为它强大，而是因为它空而不盈，柔而不屈，静而不死。对于今天的我们来说，这一章带来的启示是深远的。在工作的世界里，我们常常被迫要表达、要展现、要争取，而在这种争取的过程中，我们常常耗尽了自身的能量，却并未获得真正的满足。学习老子的玄同之道，不是让我们放弃努力，而是让我们学会内敛于手中，在适当的时候选择沉默，选择退让，反而能走得更远。在社会制度的层面上，很多机制都是建立在恐惧与奖赏之上的。然而，若一个制度无法承载真正内在稳定的个体，那它本身也会因群体的浮躁而崩塌。玄同之人不需要制度驱动他做正确的事，也不会因外在奖惩而改变本心。社会若能拥有一批这样的人，将更有韧性与公平。而在自我修养层面上，第56章几乎是道家精神的结晶。在一个充满焦虑与评判的时代，玄同是一种极高的精神状态。它意味着你既能感知世间的多样，又能保持自己的定力。你既不拒绝世界，也不依附于世界。这种存在方式不是消极避世，而是一种深层次的内在自由。正如老子一再强调的那样，道不可言说，一旦言说就已偏离。知者不言，不是拒绝表达，而是懂得分辨哪些东西必须靠经验去体会，而不是靠语言去解释。当我们越是接近本质，就越难用语言来描述它。而当我们习惯了用语言来构建现实，就越容易陷入概念的陷阱。在第56章中，老子将道的状态推向一个极高点。这一章既是对前面章节中关于道的凝练总结，也为后面展开更具现实性的治理智慧做铺垫。尤其是在接下来的章节中，老子将逐渐把焦点从个体的修养延展至国家治理与权力运作。他将进一步探讨政治与秩序的根源。在第57章中，我们会看到一种更具操作性的统治观，以政治国，以其用兵，以无事取天下。而玄同之人恰恰就是以无事之态成就天下之治。我们将在下一章中看到，
道的力量如何渗透到治理结构中，而非仅仅作为个人修养的路径存在。所以留心这一章的沉默与退让，是为了更好地理解下一章中关于政治与社会运作的主动与智慧。请继续随我一起走入第57章，看老子如何将不争之道落实为不治而治的智慧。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感悟。道德经的智慧应该被更多人看见。关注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